欢迎杨子。芒果 TV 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，我是杨子。杨子现场爆笑模仿影帝张家辉，我跟家辉哥玩是最好的，因为他很搞笑。你可以模仿一下吗？哎，杨子，我跟你说个事儿。我说怎么了？家辉啪首次回应朋友圈的欢乐日常。很多朋友都爆料你是朋友圈的段子手，就会就比如说他在那儿坐着，然后我就假装聊天，假装玩手机。哎，你有没有最喜欢的表情包？对，我喜欢还有一个眼睛被放得特别大。更多精彩甜蜜的任务，8月12号上午10点甜蜜来袭。